你瞅，缠着这，哟，哟，哎呦，好看！你做甚呢？你想给你外孙子梳头啊？哎呦我去！哎呦，这鼻子发出这个，哎呀，哦呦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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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，哎呦，鼾声如雷的老汉呢。嗯，你俩，这车啊，这是路易主人拿回来的。这好车现在已经快报废了，基本上快报废了。也不知道这猫，咱家猫，这嘴那么欠，它老啃那个边上干啥？哎呀，你瞅，那个说你还那脸还不红不白的，好看的时候我那脸就这个色儿灰的，灰了吧唧的。也不知道你还是烧火的洋排风啊，这脸都熏成这色儿了。橘宝，橘宝，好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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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终于答应一句，那是嫌你辈儿大了，不爱答应我。我尊敬你，叫你一声姥姥，不尊敬你，姥姥个腿儿。哟，橘宝，你这第二次过来吃来了？我去，灿灿也第二次吃啊。这小梨花，你是吃席的呀？这俩盘子来回吃，而且从头吃到尾，从南吃到北。英俊，英俊，来，哎呀，英俊真听话，来，吃完肉还搭理人呢。人家一般吃完肉都咱插嘴半个小时。橘宝又来吃来了，你这一会儿吃一点，一会儿吃一点，你是不是水里钱没吃回去？好看，好看，来逗你一会儿，来，好看，好看，看看这小笑脸儿，看看这笑脸儿，和你的脸一比起来，那是二皮脸吗？你看这玩具从始至终就是这么微笑着面对你们，无论你们给它咬折了几次，人都没有生气，因为你那个笑容缝上去就那事儿了。来吧，来，梨花，这橘宝又来回两个盘子换着吃了。来，你是3哈啊，胡英俊2哈，胡英俊呢？胡英俊，英俊，上来呀！2哈3哈，一起摇起来。现在只是对，英俊，哎，来，同框。哦，对喽，梨宝一趴下，你俩就可以在镜头里同时出现了。来吧，2哈3哈，你看2哈，哎呀，2哈那脑袋像拨浪鼓似的。3哈脑袋有点上锈了，转不起来。那我往回转啊！哎呀，转起来了。原来3哈
需要顺时逆时。哎呦！但胡彦俊不管怎么转，他都配合的非常的好。看看，看看，你看英俊那个摇头摆尾的样儿啊，像范进中举了似的。来，摇起来！山哈不摇了啊，山哈，山哈就得往右摇，他才能脑袋配合了。我回去呢，我觉得你怎么像要吻那个李宝的脚似的呢？真香！摇，来单独看看三哈，二哈也带着吧，因为他俩在一个镜头里，画面才滑稽搞笑。